苏珊娜·斯帕索夫斯卡是北马其顿家喻户晓的著名女高音歌唱家，得过北马其顿和欧洲大大小小数不清的奖项，在巴尔干地区以及澳大利亚、加拿大等国的北马其顿侨民中颇具影响力，有着北马其顿歌坛常青树的赞誉。眼下她添了一个新角色，会演唱中国歌曲的北马其顿歌唱家。2016年3月4日晚，苏珊娜分别在北马其顿国家歌剧院和芭蕾舞剧院举办了个人从艺30周年纪念音乐会。在音乐会进行到高潮时，她精心准备用汉语演唱了中国民歌，惊艳了现场。中国的歌曲美妙动人，我要把更多的中文歌唱给北马其顿和全世界人民听。这是苏珊娜近些年来一直不断为之努力的目标。新年好呀，新年好呀，祝福大家新年好，我们唱歌，我们跳舞。临别之时，苏珊娜用一曲欢快的新年好为记者送上了诚挚的新春祝福。